再来关心您的健康问题，很多人睡觉的时候都会有打呼的困扰，但要小心，这可能是健康的警讯。因为常常打呼会对脑部造成一些不好的影响。研究还发现，打呼严重的人，小中风跟大脑萎缩的几率比一般人高出4倍。我说，这位帅哥，你打呼的声音会不会太大声啦？不但被人听到有点丢脸，而且严重打呼不是代表你睡得香甜，反而会降低睡眠品质，甚至引发心血管疾病。第一个就是说会有缺氧的情形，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这个所谓交感神经就会太过兴奋，容易产生一些所谓心血管的疾病。严重打呼不但罹患脑中风和大脑萎缩的几率是一般人的4倍，更会有失智症的风险。但你一定会想，不是几乎人人都会打呼吗？那到底什么情况才符合严重的标准呢？包括白天比较嗜睡啦，或者是有时候晚上自己都被打一打就自己被呛咳醒过来，都是可能所谓睡眠呼吸中止这样的症状。有上述情形，就要赶快就医寻求协助，甚至可能需要动刀清除鼻息肉，或者是阻隔呼吸的软硬骨，才不会让打鼾成为你的致命危机。记者崔少华、戴荣贤台北报道。